那是不是卢文文啊？我还是第一次看见她本人，长得也就一般吧。一般吗？我觉得比你好看。 他怎么在这儿？我刚刚怎么没有发现？学长和卢婉婉不是正谈恋爱呢吗？为什么分开坐？这俩人吵架了吧？冷战、嗯、呢？ 你怎么赶上、啊？很明显，吃饭。有道理。什么,的那个、什么？我操、哦！我的妈呀！么么不止啊！ 任初学长，能跟您拼个桌吗？啊、哎，没座位了。我这儿有位置。啊，哎，这三人胆子真大，敢坐学长女朋友旁边。就是，真不怕死。嗯、坐。谢谢学长谢谢。谢谢，谢谢。嗯 学长，这是您的本子，学姐说给您做了蛋糕。你怎么不直接发微信给我？我没有你的微信。哦。我我不是要加你微信，你别误会。我一会儿让翻译把地址发给你。怎么不直接告诉我？避嫌。哎。 队长，队长哎，来来来，卢婉婉果然在这里。王王人出呢？王王你们不应该一块来吗？哎，你等等我，这么高的跟儿呢？这么亲密，难道是正牌女友、啊？糟了，该不会是听到绯闻来抓小三了？哎，人出你怎么才来啊？你不知道刚才我经历了什么？卢婉婉她。 罗婉呢？那个传说中的卢婉婉也来了？看不见我看不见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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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蹲在这里假装自己是蘑菇吗？ 过来，别不好意思。 撒谎，肯定是你的！真不是我，你认错人了。嫂子。啊、嗯？什么？啊、嗯。介绍一下，我的表妹，王新宇。嫂子好，我是你们隔壁舞蹈学院的。我听说表哥谈恋爱了，我就想看看什么样的女孩能让他动凡心。今天总算看到你了。<laughs> 你好，我不是嫂子。哎呀妈呀，太可爱了！你跟我说说你们俩怎么认识的呗？跟网上说的一样吗？咱们好张照啊！来，二。